观动作电影赏暴力美学，大家好，我是探长，欢迎各位回到捕影档案局。今天探长为大家带来谢洛哥·杰拉德·巴特勒2023年的最新影片。这次他将化身机长去驾驶一架民航客机，相信大家都已经能猜到这架飞机的结局，但你们一定想不到其中发生的凶险故事。那就话不多说，让我们一起来看这部飞机陷落。今天是新加坡的新年夜，机长布洛迪火急火燎地赶上飞机。如果这次飞行顺利，那么他就有机会在0点之前回到美国与女儿团聚。但似乎天公不作美，副机长在他们的航线上发现一大团雷暴云。不过航空公司给出了解决办法，让飞机爬升到云层上方，这样便能巧妙将其避开。然而今晚的意外之事还不止于此，就在开放登机前，这趟航班突然迎来一位特殊的乘客，以谋杀罪引渡到东京的犯人加斯帕，这让布洛迪不禁有些担忧。但探员的强硬态度让他也不能多说什么，只好让二人坐到隐蔽的位置。随后乘客们陆续开始登机，一切准备就绪，飞机正式起飞，很快便冲进夜空，穿行在云层之中。然而不久后，他们便意识到不对，那团雷暴云似乎比想象中更难对付，飞机刚一接近便开始剧烈颠簸。布洛迪见状，不停向塔台申请提升高度，但却始终没人回应。在又一次颠簸过后，他决定让副机长驾驶飞机，自己先去稳定乘客们的情绪。然而情况还在恶化，返回时飞机的颠簸程度更甚，布洛迪来不及稳定身形，一头撞在行李架上。他清楚自己不能倒下，只好强忍疼痛，挣扎着返回驾驶舱。可坏消息仍未停止，就在刚才，飞机被闪电击中，所有仪器全部失效。4万英尺的高度，没有雷达，没有导航，他们似乎已经来到死神的面前。此刻，飞机正在狂风暴雨中急速滑行。根据布洛迪的判断，他们将会在10分钟后落到地面。得知这个消息，空姐急忙让乘客抓紧座位。一瞬间，所有人的心都悬到了嗓子眼儿，他们都觉得自己正在向鬼门关冲刺。混乱中，押送加斯帕的探员手机掉在地上，他急忙解开安全带去捡。一位空姐见状也想去提供帮助，然而下一刻，飞机再度强烈颠簸，二人身体不受控制地撞向机舱，眨眼间便双双失去了生命。如此近距离的死亡令所有人大惊失色，但窗外不断闪过的乌云让他们无暇分心，毕竟现在飞机正在高速下降，谁也不知道即将发生什么。还剩4分30秒，飞机终于冲出雷暴云，逐渐平稳下来。可危机仍未解除，接下来他们要面临的是最困难的一步——降落。随着飞机的滑行，一座岛屿逐渐出现在眼前，这让布洛迪为之一振，他决定就在这里降落。此刻还剩90秒，飞机与地面的距离越来越近，两侧机翼在树梢上方呼啸而过，可他们仍未看到适合降落的地点。于是布洛迪决定喷射折叠平台燃料。然而刚才的混乱令右侧机翼受损，这下他别无选择，只能硬着头皮强行降落。随着副机长手摇放下起落架，飞机顺利来到地面。庞大的机体如同远古凶兽一般横冲直撞，两侧机翼疯狂切割着沿途树木。所幸这里植被并不是茂盛，最终飞机堪堪停了下来。布洛迪不禁长出一口气，悬着的心也放回到肚子里。接下来便是疏散安抚乘客，以及确定自己的方位。飞机失事可是个大问题，得知布洛迪他们失联，航空局急忙叫来对危机管理有着丰富经验的大卫。大卫赶到后直接询问起原因，原来飞机本应飞另一条航线，只是航空公司为了节省燃料，才让布洛迪冒险穿过雷暴云，这让大卫很是无语。但眼下最重要的是搜救幸存者，于是他联系上一支位于东南亚的雇佣兵小队，让他们率先赶往飞机最后一次出现的地方。好在情况也没那么危急，布洛迪已经根据地图判断出他们现在正处在菲律宾的南部，可这里没有信号，根本无法求救。乘客们纷纷怨声载道，不过最棘手的还是无人看管的加斯帕，谁也不知道该拿他怎么办。在检查完飞机线路后，布洛迪返回机舱，从探员尸体上找到一把手枪，至少这样能有个保险。烈日当头，等待的时间越来越无聊。一位乘客打开手机录像，准备记录下这非同寻常的经历。可就在画面拍到加斯帕时，他突然暴起，推倒男人。尽管没有再继续行凶，但布洛迪已经明白，不能让这个罪犯与普通乘客待在一起。在昨晚迫降时，他看到林中有一处废弃设施，决定去那里碰碰运气。于是便让副机长留下照顾乘客，随后打开加斯帕的手铐，让他跟自己一起前去探索。这无疑是个冒险之举，
毕竟谁也不敢保证加斯帕会做出什么事儿。但现在布洛迪也只有这一个选择。二人随即上路。闲聊间，布洛迪得知加斯帕曾是特种士兵，在一次行动中沦为政治斗争的牺牲品，最终被捕入狱。所以他尽管看起来凶神恶煞，但却不是一个坏人。这番话让布洛迪对他的印象改观不少。然而就在回头间，他却发现身后空无一人，加斯帕就这么消失不见。布洛迪见状，尽管愤怒，却也有些如释重负。毕竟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加斯帕，或许他逃走才是最好的结果。就这样，布洛迪独自踏入丛林继续寻找，终于找到了那座设施。此刻屋内空无一人，但墙上却有着密密麻麻的弹孔，显然这座小岛并不简单。于是布洛迪抽出手枪，小心翼翼地向前探去，成功发现一台老旧电话，这让他欣喜若狂，急忙接上线路，拨通航空公司的电话。然而接线员却一直问些有的没的，让布洛迪心中不由得窜起一股无名之火。而更糟的是，通话很快便因信号不好中断。尽管心中气愤异常，但现在求救才是关键。于是布洛迪稳住情绪，再度拨通电话。不过他也明白接线员不靠谱，所以这次联系的是自己的女儿。此刻飞机失事的消息已经登上新闻，女儿正处在担忧之中。得知布洛迪没事，顿时激动万分。不过他也知道现在不是庆祝的时候，急忙拿出纸笔准备记录重要信息。可就在这时，楼下忽然出现一辆皮卡，下一刻一个男人猛地冲出偷袭。布洛迪见状，急忙举起背包抵挡，二人随即便扭打在一起。毕竟曾是英国皇家空军，布洛迪的身手很是了得，在打斗中逐渐占据上风，勒住了男人的脖子。尽管男人不停锤击他的肋部，不过随着布洛迪手臂发力，他的动作越来越缓慢，最终被扭断脖子，失去生命。这突如其来的袭击令布洛迪摸不着头脑，可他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屋外猛然传来2声枪响，这顿时让他大惊失色，急忙躲在掩体后方。不一会儿，一个男人持枪走来，在巡视四周后，他忽然开口让布洛迪现身。抬头看去，竟是悄悄逃走的加斯帕。就在刚才布洛迪激战时，他已经在外面解决了数名暴徒。这些人手持武器，显然不是什么善类。二人在楼内搜寻间，布洛迪发现一台架着的录像机，里面的内容令他们大吃一惊。原来这座岛早已被海盗占领，他们绑架游客，向其他国家勒索赎金。这个设施则是他们的屠宰场。清楚此地不宜久留，布洛迪急忙发动屋外的皮卡，带上加斯帕朝飞机方向赶去。然而就在行驶间，加斯帕突然抢过方向盘，强制停下汽车，随后示意愤怒的布洛迪噤声。这下二人都听到不远处传来的枪声，急忙下车快步赶去。原来海盗们已经发现了飞机旁的众人，驾驶汽车纷纷驶来。一开始乘客们还以为是救援队，兴高采烈地打着招呼，但副机长很快便发现不对，劝说他们尽快离开，但却也为时已晚。海盗头目举起武器接连恐吓，令所有人吓破了胆。随后又一海盗问起机长是谁，并从空姐身上拿走乘务名单。见此情景，副机长挺身而出，可海盗却不会和他讲道理，直接举枪逼问机长的下落。这一幕令布洛迪彻底失控，做事就要冲出去拼命，所幸被加斯帕死死拦住。毕竟他现在出去除了送死外没有别的作用，但忍不住的不止布洛迪一人。极度恐惧下，一名乘客撒腿便跑，却被海盗果断击毙。随后他们又解决一个崩溃的乘客，以此来杀鸡儆猴。这场面让其余人彻底没了反抗的勇气。在海盗首领的威胁下，争先恐后的挤进大巴车，正式成为他们的人质。随后海盗们纷纷驾车离去，只留下2人整理重要物品。直到大部队远去，加斯帕才敢松开布洛迪，他们自然不会见死不救。于是二人手持武器冲出丛林，直接开枪击毙一个海盗，并从另一人口中逼问出村庄的位置。得到有用的情报，布洛迪决定去拯救他们，毕竟这是他的责任。于是他回到驾驶室收拾东西，却意外发现飞机竟然可以启动。原来就在刚才等待期间，副机长已经修好了线路，这让布洛迪不禁为之一振。但眼下最重要的是营救人质。他通过平板电脑找到村庄的位置，并在衣服上写下留言。此刻树林中突然传来一声枪响，加斯帕已经将另一名海盗解决。但布洛迪清楚他这么做才是正确之事，所以并没有多说什么，只是把写有留言的衣服和自己的工作牌放在驾驶舱，随后便走下飞机。得知他决定孤身救人，加斯帕被这英勇的举动感染，决定助其一臂之力。
于是二人乘车向林中驶去。就在他们前往村庄的同时，航空局也有了新的发现。大卫已经收到刚才布洛迪与接线员的电话录音，确认了他的大致方位，并成功用卫星找到飞机，急忙将坐标发给雇佣兵小队。毕竟那座岛由海盗控制，菲律宾政府根本不会出兵营救。不久后，小队顺利找到飞机，并发现了布洛迪的留言，这让他们心中大惊，决定前去营救人质。不过布洛迪二人显然更快一步，此刻他们已经来到村庄外围，小心翼翼地一点点朝里推进。刚走过一个拐角，便看到2个海盗，清楚现在不能发出声响。于是加斯帕抽出利刃，与布洛迪极为默契地将他们解决。随后二人继续向前摸去，终于发现关押人质的牢笼。见此情景，加斯帕随手拎起一把锤子，躲在拐角处狠狠砸翻一人。布洛迪则从尸体上摸出匕首与牢笼钥匙，接着他用手势告诉加斯帕另一名看守的位置，同样悄无声息地将其解决。做完这些，布洛迪打开牢笼，为所有人割开束缚。他准备利用巴士送走大家，可此刻他们身处海盗巢穴，脆弱的巴士根本不可能挡住那枪林弹雨的攻势。看着身后乘客一双双无助的眼睛，布洛迪决定壮士断腕。他清楚自己机长的身份能让海盗索要更高的赎金，便打算主动现身，吸引注意，让其余人趁机逃脱。尽管明白这个计划极为凶险，但眼下只有这一个方法。于是布洛迪大步来到海盗面前，直言要见他们的首领。这番举动令海盗们很是诧异，推搡着他朝前走去。听到声响，首领出门查看。多年顺风顺水的生活令他无比狂妄，只觉一切尽在掌控。即便是布洛迪提起自己已经呼叫支援，也不愿与他谈判，更是决定让手下当场将其解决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一颗子弹突然击穿持枪海盗的头颅。原来是雇佣兵小队及时赶来，双方瞬间陷入激战。此刻，在装备精良的小队面前，平日里耀武扬威的海盗们就如同待宰的羔羊，不多时便伤亡惨重。可尽管战斗过程顺利，小队队长却也清楚此地不宜久留。于是，在救下布洛迪后，他们急忙返回巴士，迅速撤离。这突如其来的袭击令海盗首领勃然大怒，决定不惜一切代价报仇雪恨。不过布洛迪此时来不及关心这些，他已经从队长口中得知，救援队至少要24小时才能抵达，也就是说，他们要在这岛上抵御海盗们整整1天的疯狂反扑。这听起来显然不太现实。在轻叹一口气后，布洛迪说出了自己的计划，他要发动飞机逃离这凶险之地。尽管这想法十分疯狂，却也是绝境之中的唯一选择。大巴很快回到飞机旁，随着布洛迪讲明厉害，所有乘客纷纷登上飞机。雇佣兵小队与加斯帕则依靠掩体进行掩护。可在检查完飞机的状况后，布洛迪却发现这比想象中还要糟。所幸并非无法修复，只是需要更多的时间。此刻，海盗们已经驾车杀来。见此情景，狙击手接连2枪逼停汽车，双方再度展开激战。在威力强大的狙击枪面前，海盗们一个个被解决。同时，其余队员也悄悄摸了上去，近距离展开火并。混战中，布洛迪找到队长，告诉他飞机已经修好。随后又看向加斯帕，这一天的经历已经让二人建立起深厚友谊。不过布洛迪也清楚加斯帕不会登上飞机，于是便和他握手道别。然而就在返回途中，布洛迪被一枪打伤小腿。为了不让自己停下来，他咬紧牙关奋力冲刺，终于成功回到飞机上。眼下情况太过危急，他没有丝毫废话，与副机长一同调试起来，最终顺利发动飞机。见此情景，雇佣兵小队便准备撤离。但就在补充弹匣时，加斯帕发现他们携带的一大包美元，心中顿时便有了计划。于是他眼睁睁看着二人登上飞机，随后带着提包消失在丛林中。而眼看飞机就要起飞，海盗首领踩足马力来到前方，站在车上的手下举起 RPG 就要发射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加斯帕精准一枪将手下击毙，炮弹擦着飞机飞向远方。看到带来的手下尽被解决，海盗首领也彻底丧失理智，躲在车后就要发射 RPG， 但布洛迪却不会给他这个机会。随着飞机抬头，巨大的轮胎瞬间便将首领彻底解决。就在这时，更多的海盗如潮水般涌来，他们冲着天空中的飞机疯狂扫射，密集的子弹将一个引擎击毁。刺耳的警报声瞬间响起，布洛迪不得不咬紧牙关稳定平衡，操控着飞机险而又险地飞过面前山峰。可即便如此，危机仍未解除。
因为引擎毁坏，飞机无法长时间飞行，必须尽快降落。好在航空局发现距离他们50英里处有一个小型机场。得知消息，布洛迪强行转向，随后直直冲着机场飞去。飞机如无头苍蝇般在空中左右摇摆，所幸最终顺利降落。见此情景，布洛迪与副机长一同猛踩刹车，轮胎在地面上摩擦起滚滚浓烟，终于在机场的尽头缓缓停了下来。一切尘埃落定，所有乘客脸上带着劫后余生的喜悦。布洛迪也终于可以长出一口气。随着他走出驾驶室，乘客们不约而同鼓起了掌。这一刻，布洛迪就是他们的英雄，他值得这象征荣誉的掌声。等所有人离开后，布洛迪一瘸一拐地向外走去。他坐在台阶上，拨通女儿的电话。尽管这次没能陪她度过新年夜，但这个新年夜发生的事情足以让布洛迪永生难忘。飞机降落是上映于2023年的动作电影，本片将可怕的空难与凶险的救援相结合，再搭配上正邪联手合力破敌，给人带来不一样的观感体验。尽管影片有些逻辑不通的地方，但全程紧张刺激的情节也足以将其弥补。就连探长我在看到片中飞机失事的场面时，都在不知不觉中紧张的手心冒汗。看完全片，如果以5星制来评价的话，探长认为剧情2星半，场景3颗星，动作3颗星。作为线路哥2023年的第一部电影，只能说剧情很是符合他的人设。不过片中的另一名角色让探长很感兴趣，那便是最后带钱跑路的加斯帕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认为孤身一人的加斯帕最终能否逃出小岛呢？觉得能的请打1，不能的请打2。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留言讨论。好了各位，今天的档案阅览到此为止，您的支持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，麻烦大家多多点赞订阅。我是探长，我们下个档案见，拜拜。